说得不错啊，奖励。苏总，广告方案确定一下。你如果真的不想这么忙呢，我明天就去公司纠正一下你的职务。你不是希望我有更多时间陪你一起工作吗？听你的。喝点水吧。谢谢妈。谢谢。别忙太晚了啊。嗯，好。好。刚才的工作还没忙完呀？是啊。和他在一起又忙完工作，你开心吗？嗯。我看你挺开心。考拉，其实妈妈并不需要你一直照看。看着你的生活里有你自己，这样妈妈会更开心。而且他为你改变，你也应该向他靠近。你朝我走了一步，我想我应该朝你走一步。那现在我可以工作了吗？嗯。